Lesson 59, the new words and expressions. Read after me. Bark. Press. Pull. Latch. Expert. Develop. Habit. Remove. Okay, first one we have bark. Bark means... Bark means 狗叫。好，那么事实上我们说这个词它在表示狗叫的时候，习惯上我们就直接会称之为 The dog is barking。那我就是肯定会这么说 The dog is barking。说那个狗正在干嘛？正在叫。那就行了。但是如果我要说起来，不幸要说起来 somebody is barking, 那将指什么概念呢？ somebody is barking? 那我们事实上就我们就可以把它理解为他，我们常常说，哎呀，事实上这汉语当中也会这么说，我不知道大家说过没有，我常常就说，你看你看，我们的班主任又在那跳脚了，又像狗叫一样在叫唤了。这个时候就指某某人非常生气的在干嘛？咆哮大叫，就叫做 bark。Understand? 所以当你看到老板又在发火，他说谁干的坏事，然后你马上就会说 The boss is barking. 哎呀，这个老板又在 barking. OK? 当你把那个五考了100分只考了50分的成绩单拿回家的时候，你的 father 也会 barking. 对不对？你的爸爸也会有这样的一个动作。And next we have press. Press means 按和压。这个词可以作为及物动词用，可以作为不及物动词用。可以作为及物动词用，可以作为不及物动词用。我们今天在这里面只想让大家知道一个概念，叫 pressure, 叫压力。在 press 的后面加 ure, 叫 pressure, pressure, 压力。And today we have another word is pull. 今天我们下面一个词叫 pull. pull 这个词我们想让大家能够记住一个概念，首先 pull 跟人有没有关系？没有。所以我一定是动物的，而动物的我们习惯上就有一个词叫做 cat's paw, cat's paw, 这是根据我们伊索寓言来的一个谚语。伊索寓言当中我们来听过火中取栗吗？火中取栗的那个故事当中就是一个猴子跟一个猫两个都想吃那个火中烧的那个栗子。后来那个小 monkey 很 clever, 因为小 monkey 像 like human being, 对不对？像人一样嘛，他很聪明，他就让什么呢？他就让那个猫，他说哎呀，那个什么栗子很香，你去把它取出来。然后这个 foolish cat, 这个非常蠢笨的这个猫，然后就把爪子就伸进去，就把栗子给取出来。结果他这边把手烧着了，结果手烫伤了，这边还在叫的时候，猴子已经把这栗子吃下去了。所以这后来这个伊索寓言当中的故事就遗留下来这样的一个成语叫 cat's paw。 cat's paw means 猫吃到没吃到？没吃到，结果反而他手烧着了，而猴子吃了，对不对？叫做被人所什么利用了。所以因此我们常常就会用 cat's paw 方强调为被人所利用的人。 cat's paw. So sometimes we say I don't want to be cat's paw. I don't want to be a cat's paw. 我才不想成为一个猫的爪子呢。什么概念？我才不想被人利用呢。所以如果一个人，如果你的一个 colleague, 如果你的一个同事跟你说，跟老板说加工资，年终了要加奖金，然后你千万别傻瓜的跑去了跟老板说我要加工资，我要加奖金。你马上应该对你的那个 colleague 应该说这样的一句话： I don't want to be a cat's paw. 我不想成为那个现在老板正在愁不知道把谁给踢出去呢，对不对？我才不想成为那个倒霉的人呢。 cat's paw, understand? 好，替人受过的叫做被人利用的 be a cat's paw, be a cat's paw. And then we have latchLatch means 门栓。我们说门栓有两种，一种叫 bar, 一种叫 latch。 外国人最啰嗦，门锁有两种，门栓也会有两种。那么门栓当中的 bar 我们都会知道，这个 bar 实际上是中国人用常用的一种门栓，就是那种古城墙上面那种好长好阔的那个东西，空一下子上去了就 bar。 还有一种是我们家里面以前的那种小门，现在大家已经没有见过，估计在座的同学很少人见过那种插进去的栓，然后一下插进去。好，那是也叫 bar。 那什么叫 latch 呢？ latch 实际上是一种U型栓，就是外国人常常在庭院子里面，在这个 garden 这个 yard 里面用的一种栓，就是在这个出门时候他会顺便把它带上，对不对？他那个栓是什么样子呢？是这样子的，是一种U型栓，然后会镶在这个一个固定的地方，然后还会有另外一个栓会打，如果放下来就卡住，要不然就把它贴上去。所以这种栓就叫 latch。latch 的概念是一种右旋栓，打下来它就卡住了，然后就推不开了，然后再把它提上去它就开了，这是 latch。 好，那我相信大家这个词估计你分清楚也没什么多大用处，你就知道 bark latch 都可以表示门栓就可以。 and then we have 今天我们最重要的一个词是这个词 expert。
expert means 专家，它重要在哪儿？重要的这个词它跟不同的介词连用，表达同一个意思，表示 expert at, expert in。expert 后面加 at 加 in 都对，表示在某一方面是专家，在某一方面是专家，叫 expert at, expert in。 in 也好 at 也好，它可都是动介词，对不对？那所以我们常常会在 expert in 或者是 at doing something 做某件事情上的专家。所以那么我们今天书上就有了个开门的专家，叫做 expert at 或者是 in opening the door, opening the door叫做开门的专家。好，那我们这个 expert 这个词，我们只要求大家记 in 和 at 两个是固定的跟它连用的东西。 And we have develop, develop means 养成。 And we have habit, habit means 习惯。 develop 这个词我们先要明白， develop 不光表示养成， develop 还可以跟 film 相连，跟胶卷相连，叫什么相连？叫冲洗胶卷。然后我们现在还有一个 develop means 更多的意思，表示发展。所以我们等到三册叫 developing skills, 叫 developing skills, 三册的这个书，我们现在二册叫 practice and progress, 对不对？马上我们大家就有同学已经进入三册或者正在准备进入三册的时候，你会发现了三册的这个标题叫 develop skills, 就是什么 skill 叫技能，那 develop 叫什么？叫养成技能，或者叫发展你的这种技能，所以我们把它发展这种技巧，在你二册的基础上再得到充分的发挥，就是这个概念。所以二册仍然是最重要的基础，没有基础你发挥什么，对不对？所以它的三册的概念叫 developing skills。 那四册呢？四叫做 fluency in English, fluency in English, fluency means 流利的，然后就是表示在英语的表达方式当中你会所向无敌，所谓的无论是表达还是我们的写作，你都会阅读，都会一切都很 influencing, 都会很流畅的，就是这个概念。好，那因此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个 develop 叫做不叫养成，叫什么？主要还是发展，对不对？然后作为发展的时候，我们习惯上会有一个发展中国家和发达国家，就会用这个词。一个叫发展中国家叫什么？所谓的发展中，它就是表示这个东西正在怎么样，对不对？我就会用 developing country, developing country, 因为我们刚才说 ing 表示的是正在的，现阶段的。好，那么什么叫发达国家呢？发达国家就证明它在过去发展，现在已经到了顶了，对不对？所以叫 developed country, developed country。我们通过这两个词就在告诉今天再强化一个概念，就是以前我们把 ing 和 ed 只认为跟主动跟被动有关系，现在我们还知道 ing 和 ed 不光跟主动跟被动有关系，还跟什么有关系？时态有关系。 ed 强调已经， ing 强调正在，所以我们就有了这样的一个表达方式。正因为如此，我们可以以此类推，同样的一个表达我们会用 boiling water and boiled waterboiling water and boiled water, boil, boil means 沸腾，表示沸腾，对不对？ boiling water 什么概念？现阶段正处于沸腾阶段的叫什么水？叫滚开水，它叫滚开水，对不对？好，那什么叫 boiled 呢？这个水沸腾过没有？沸腾过了，但是是不是现阶段？不是，那我就把它翻为开水。所以现在我想问的是 I drink, 我喝是喝 boiling water 还是 boiled water? Boiled water, 我喝的肯定是 boiled water, 如果那个水正在翻腾，没有人敢把它喝下去。所以这就是我们所说的这个开水当中，凉开水会用 boiled water, 滚开水就会用 boiling water。 OK, 好， ing 和 ed 我们有 develop 说起来的，对不对？好，再回来我们再来看 habit, habit means 习惯。这个时候我们要知道个人的习惯才会叫 habit, 如果是一个民族的习惯，它就不叫习惯，它叫什么？叫做习俗，对不对？叫风俗，叫习俗，叫什么？叫 custom, yeah, good, 叫 custom, 海关叫 custom 吗？海关叫 customs, 海关还后面还有一个 s, 那还有 custom 后面再加 er 是什么？ customer, custom 叫风俗，Customs 叫海关， Customer 叫顾客，叫顾客 Customer, 这三个词长得都差不多，都用 C-U-S-T-O-M, 然后加 S 加 E-R 或者什么都不加。好，别记错了啊，第一个叫什么？ Custom 叫风俗， Customs 叫海关， Customer 顾客。 OK, good,
And the last one, 好，最后一个词叫 remove。Remove means 拆下和取下，我们这个是在这个48课我们就见过，把药棉从牙齿当中取出来，有了一个叫 remove something from。 所以 remove 这个词最喜欢的一个用法就是 remove something from， from 是从后面 remove something， 把东西取下来。所以我们今天在这上面把它范围拆掉，事实上不范围拆掉叫做把它移走，就是这个概念，就 remove 就是取下来移走移开。So, now let's look at lesson 59. 好，好，下面一起来看第59课 ,in or out. In or out. 来看第59课的当中的我们的表达方式。Okay, so just in this part, and we have the, a lot of let somebody in, let somebody out. 在这一课当中我们不断的看到这个词，叫做什么 let himself in, let himself out.所以这里面我们把它作为固定短语记下来 Let somebody in 让某人进来 Let somebody out 让某人出去 Let somebody down 让某人失望。所以我们常常会说 You let me down You let me down 你什么不是你让我下来是你让我失望了 Let me down D-O-W-N down 好这三个短语记住没有那因此我们以后对 let 的用看法就是 let 这个词习惯上会说 let somebody do 对不对 let somebody do 但是我们有几个常跟它连用的介词短语叫 let somebody in let somebody out let somebody yeah, down let somebody down 叫做让某人失望那么我们说 let 这个词我们在口语当中常常会直接说成 let 不知道大家知不知道我们在口语当中常常会说我们一起做什么事情吧然后以前我们都会说 let's go 怎么怎么怎么样而在我们的英文当中可以有种省略方式 let's 直接用 let's 什么都不说了如果有一个人跟你说 we should go to school now 我们现在应该要去上学了然后你就会回答一句 let's let's means what let's go to school now 就是实际上就把这句话都给省略了直接变成那个 let's 好所以我们说在口语当中你要听到 let's 就是让我们一起来做吧就是了